前后三指，三指、欸、前后三指半，那么低啊？嘿，他因为他其实三指半，我们用这个 Hello Kitty 有没有？上次那个客人就差不多了，嗯、所以我还是帮他换。但他没有上两脚蹬器的，好、哦。对，他说他不要上两脚蹬器。好 ，OK。那我还是帮他换那个，因为我怕之后他又要调高。好、哦，好，来啊哈。来这一台油电的，好 ，RAV4 五代油电的四轮传动，哇，那这一台是顶规咯。好，最近啊 ，RAV4 的五代询问度还蛮高的，因为这一台车真的是卖得太好了。但是啊，即便 RAV4 的五代啊是 TNGA 的底盘，但是还是比较软哈，比较晃一点，所以很多的车友啊都。原先可能是开轿车也好，或者是开其他车款，那换了这么妥善率那么好的 RAV4 五代时候啊，通常都会发现，承载家人的时候，或者是自己开的时候，觉得摇晃感还蛮严重的。那这台车，有两个地方哈，可以改善这样的感觉。第一个，我们把轮胎跟轮圈的规格哈，把它加大，然后扁平比变薄了之后。它的变形度就变少了，操控性就会变好。第二个更直接，立竿见影的改法就是改装避震器哦。那当然，避震器的选择啊，真的是太多太多了。几乎经理如果常常在滑文章的时候，都会看到车主在选择 RAV4 五代的避震器。那其实这一台车问我，当然不准哈。经理一定说 KT 的好做啊，老王卖瓜一定说瓜甜嘛。但是。会比较建议的做法哈，就是找实车或者是车友的车来试乘看看，这样的比较方式哈，应该啊会比较客观一点点啊。那这台车其实 KT 用了很多很多的心思在这台车上哈，在 YouTube 上面呢、啊、也可以看到很多同一款车的影片，包含我们今天的说明啊，都会把它截录下来放在 YouTube 上面哈。那这台车的车高。原厂的哈后轮啊，后轮到这边轮胎的上缘到叶子板哦，大概快十公分左右。那今天的车主啊，想要降低，大概剩下三指幅。这一台车 KT 的配置，弹簧的配置，道路板的前面是七公斤，一样是灯笼状的弹簧，后方的话一样是灯笼状的弹簧，所以改了 KT 之后也不至于会不好做哈，因为弹簧都是做专用的规格，而且磅数啊，弹簧的磅数。没有拉台的，像是，比较偏向竞技的设定哈、哦，所以舒适感哈、哦、都还不错。那这里的话，这样会过曝吗？还好哈，好。来，这个是后方的弹簧，哦、它的 TNGA 的下方的底盘跟很多车都类似用这样的底盘设计哈、哦，最早的应该是 CHR， 哦，再来的 Artis 十二代。还有很多啦哈，就是相关车系的都是用这样底盘哦。ES Camry 也是一样，它这个是前方的避震器，前面的避震器啊，有的做法是沿用原厂上座，那 KT 的做法、啊、上座啊全部都附新品，但这个上座哈、哦，如果从镜头从这边拍过来，不晓得能不能看得出来，这边是比较高，这边比较低，它的上座是有斜度的，啊 KT 啊包含这个斜度啊都做得非常精准。都做出专用的规格给这台车来使用哈，这个是 RAV4 的五代，那一些相关的固定点，这个就都当然更是专车专用了哈。好，那另外的部分是后方的避震器，其实这台车的避震器啊，它的后方的行程，因为摆臂的关系，所以它后方的行程长度的话是不长，所以如果有看过经理直播哦。讲到短弹簧，应该是之前 Camry 的六代，好像是上个礼拜吧。Camry 六代哈，前后啊都是像这样子麦花臣的悬吊系统，那样的悬吊系统啊，如果车高要降低的话，改短弹簧是可以的。但这台车跟 RAV4 跟那个 Camry 的十二代一样哈，这个行程啊，这个是它避震器能够做动的行程，这一段叫行程，它能够上下的做动。好啊，它的馒头啊多厚？它的馒头这么厚，它的馒头这么厚，这个缓冲馒头这么厚，所以它实际啊，当车高放下来之后，实际做动的行程剩下不多。好，那我们如果再改装短弹簧的话，它正常来说还会再厚掉大概二到三指幅，所以如果这台车啊改装短弹簧之后，它的行程啊
几乎都贴着馒头在跑，好，它的行程剩这些嘛，所以这一台车还有 Altis 的十二代，个人的哈，这个是经理个人的看法哈，像这样的车系啊，它的行程不长，就比较啊不建议改装像这样的那个短弹簧，好，要改的话就改，建议改装整个套装式的一个避震器的，啊，这个原厂的避震器的也是日本制造大厂，因为这台车是进口车系哈，这个不是台湾制造。好，这个是日本的 Takiko。日本的话，另外一个大厂就 KYB 吧，哈 ，KYB 大家应该比较熟悉。好，那换来介绍后方了哈。那这台车还是一样哈，如果要小心哈，如果这台车啊车高有要降低的话，还是比较建议啦，要改装这一支仰角调整器哈。那如有问题啊，来请说。他说他使用的是 KT 道路板 ，KT 道路板降到两指，下地下室的瞬间弹簧会有异音。哦，也是这一台车吗？那如果哈，安装上有异音的话，其实用文字叙述也好，或者是把它录影起来，其实都没有办法正确来判断异音源，因为车子的底盘太多，所以通常异音的话，需要让技师啊听声辨位，因为一样是在后方，有可能是在上方，有可能是在下方，有可能是要左边跟右边哈，或者是说一定要过某一个坑洞才会有，所以这个都是需要啊，实际有实车让技师实际听到之后才有办法去做辨识哈。如果安装的是 KT 也好，不是 KT 也好，都寻求这样的方法，让原来安装的店家跟技师啊为各位来排除，才会比较精准一点点。隔空诊断的话，都不是很精准的能够判断出异音源。好，好，那这个是后方的。这台车是四轮驱动的油电版哈，那车主也有改装了加速的防倾杆，那加速的防倾杆再加上避震器之后，想当然了啦，它的操控性的话就会好很多哈。来，这个是后方的筒身，好，这个是后面的弹簧，下方的调整机构在这里。好，那如果啦，有要留意一下后方定位之后后轮的角度啊 ，camber 如果太趴，就容易吃轮胎的内侧，要改装的就是这一支仰角调整器。那这一个的地方的它的后面的束角的话，原厂就有偏心的螺丝可以来做微调哈。啊，阻尼的调整是在上座的下方，哇，这台车也有做了很多的隔音材哦哈，这个都是有在做过隔音的。好，阻尼的调整从这里，好，往顺时针就变硬，往逆时针就是变软哈，可以从这个地方来做阻尼的调整。好，那我们换来介绍前面哦。前方的话，上座是在这里。哦，这个是油电版的引擎，油电的话都是 2.5 升嘛，哈。好，阻尼从这个地方来做调整，往顺时针这个方向 H 就是变硬，往逆时针就是变软。那左边跟右边调整的段数啊是要一致的哈，前后的话可以不用一致，没有关系。然后这个弹簧，这条弹簧是我拿灯好了，237公斤，一样是一个灯笼状的弹簧，所以它的弹簧的上下的间距也好拉得比较开，所以它的行程啊会比相同长度相同公斤数的直卷弹簧还要来多出 35%， 所以它的乘坐的舒适度啊就会比较好，因为也很怕说本来这台车很舒适，那改装之后当然它的操控性会变好，可是也怕牺牲掉太多的舒适度啊，所以在弹簧、在阻尼、在行程整体的搭配上就显得特别重要哈。啊，这个我们的这台车好像还蛮受到车友捧场的哈，而且这台车啊是我们热销车种之一，所以 KT 的工厂里面都有做好。好，做好这台车的库存啊，随时哦都可以提供给车友们现货哦。好，那这一台车前面这个叫麦花臣的悬吊系统，麦花臣它的作动啊比较辛苦一点点，它不只是负责上下，我们在转方向盘的时候，它避震器也会旋转，所以在避震器的上方这里就有一个上座下方有一个轴承哦，所以这个避震器的话，它不止上下还会旋转，所以啊安装完毕之后这个。银色的齿轮状的托盘啊，这个零件哈，它的功能是在调整车高用的。如果我要调高的话，我需要把它的整体长度把它拉长，所以这个齿轮状的托盘，我需要逆时针把它敲松，敲松之后旋转缩短，
它的色高就变低了，拉长色高就变高。但是啊，调整完毕之后有一个动作很重要，就是这个银色的托板要敲紧，否则它行驶之间啊就容易会有异音的状况，所以这个安装的细节的部分的话，通常都是交给我们专业的技师的，那安装完毕之后，再来就是让车主来试乘，试车试乘完毕之后就要做四轮定位，因为这台车如果是小车的话，后方通常是拖曳臂的系统，后方的定位角度就没办法调整，这台车前面跟后面都是需要做定位的。还有其他问题吗？好，那我们今天的 RAV4 五代的直播分享就到这里，如果有想要试乘或者是有任何问题，都可以跟我们小编联络。以上是今天直播分享，谢谢，拜拜。